这个不够是吧？这个是10斤，咱要这个。这个够。不是10公啊，也有。哪？不止。哪要到这里啊？你看。到这里。那个还可以大声，还可以打深一点。第二遍，如果有些硬，有些松，硬的多打一遍。多打一遍就好了，怎么了？你这里松开了呀？你要走的话呢？这是装修的。它这里是一个离合。你这样在地上。刹车。这不是刹车，刹车在这里。哦，那是刹车。哦，那是刹车。这里就是你工作的时候就按着它。这是放开这个要不走。这放开这里就不工作了，就安全离合。哦。就不会像有些它。这样是放的离合，对。这样是安全的离合。要多的。工作是老你走的。有道理，有档的，快档的。你留着。